满江红，宋·辛弃疾。敲碎离愁，纱窗外风摇翠竹。人去后，吹箫声断，倚楼人独。满眼不堪三月暮，举头已觉千山路。但是将一纸寄来书，从头读。相思字空盈幅，相思意何时足。滴罗巾点点，泪珠盈居。芳草不迷行客路，垂杨只爱离人目。最苦是历尽月黄昏，阑干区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仿佛要把我满怀的离愁敲碎似的，纱窗外阵阵清风把翠竹摇得簌簌作响。自从他走了之后，悠扬的玉箫声从此也听不到了。我已在高楼上苦苦思念着，有多么孤独冷清。眼前已是暮春三月，到处飞絮飘花，令人怎么能够开怀。举头望去，远处的群山一片碧绿，眼看夏天就要来了，有什么办法呢？我只有拿起他寄来的信，从头再读一遍。倾诉相思的字句突然充满了信纸，可是相思之情何时才能得到满足？是什么东西滴落衣襟上？那是满把的泪水啊。但愿漫山遍野的芳草不至于让它迷失道路。讨厌的是簇簇垂杨，却老是遮断我眺望的视线。最凄苦的时刻，就是月亮在苍茫的暮色中升起来时，我还倚着栏杆守候着，却不知守候什么。